所以我们现在每人缩短到15秒钟的时间，那大家就把你们最
摸着最有感觉的话，用你分享出来，释放出来。我是寿丰乡赵贵的张宏毅弟兄。那我现在最摸着的就是这第三篇当中的这个《哥林多前书》十章十六节的这个。我们所祝福的福杯，岂不是基督之血浇灌吗？我们所灌溉的饼，岂不是基督身血浇灌吗？这代表着我们大家都是一灵，和众灵合为一灵。来，姊妹，姊妹，我想分享一个经验，就是我从高二开始就开始有去参加小排，不过我确实都没有接受受浸，因为就是有点半信半疑。不过后来，因为这其中我遇到很多瓶颈，一些面对证照的考试，然后我都是从心里真正的呼求主，希望他能保守我。就算我不基督徒，不过在最后，我都发现主都有听到我的呼告，所以在今年三月十五号，我就受浸成为基督徒。感谢主。大家好，我是永和，来自永和福信灵林弟兄、俊良弟兄。今天其实上台非常紧张。然后当下心里一直在跳，然后刚刚吃完餐之后胃好痛，我终于摸着我要说什么了，就是要用灵，你要心敞开对弟兄姊妹敞开，就不会紧张。然后永远记得我们有主，我们有教会，我们有弟兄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永和教会的陈佑豪弟兄。真是很宝贵，可以跟这么多的圣徒一起初心成全。在圣经里，大家都是被一同构造，都是基督的身体。祝福所有的弟兄姊妹。
谢主，我摸着属灵的事是平常的，越是平常越是真实，越是平常越是丰富。所以我们每天都要来烹调主的话，做我们属灵的粮食，好使我们里面的基督越发增长，并且弟兄姊妹建造在一起，渴慕聚会的生活。哈利路亚。好，弟兄姊妹，因为时间的缘故，我们就再开放一位弟兄跟一位姊妹。这个明天还有分享的时间，所以其他的弟兄姊妹能够抓住机会。遇到事情的时候，有弟兄姊妹陪我们同工组前。